好，昨天有念的人请举手，因为很多人应该课本忘记带回家。像少宇，我就是把他课本带回家，因为我需要用。好，余霞帮我慢动下半身。好，没关系。来，我们全部一起改名。一阵大风。一阵大风。嘉诚回家的路上。嘉诚回家的路上。好，课本不用拿出来，全部的手都放在膝盖上。吹走了他的新帽子。吹走了他的。对不起，我好像少那个。吹起一阵大风。吹起一阵大风。吹走了他的新帽子。吹走了他的新帽子。嘉诚急着追上去。嘉诚急着追上去。看到帽子下面有一只小毛毛虫。看到头下面对不起，对不起，我好像。嘉诚急着追上去。嘉诚急着追上去。在河边捡起帽子。在河边捡起帽子。看到帽子下面有一只小毛毛虫。看到帽子下面有一只小毛毛虫。毛毛虫，你怎么会在这里？你怎么会在这里？还好，我的帽子盖着你。还好我的帽子盖着你。不然你就会掉到河里去了。不然你就会掉到河里去了。嘉诚一边说，一边捡起树叶，小心地把小毛毛虫送回树上。小毛毛虫抬起头，好像在谢谢他。嘉诚开心地说，没想到大风吹走了帽子，让我救了毛毛虫。好，这个是一个，你觉得有没有里面有人物了？有人，对不对？有没有发生什么事情了？谁的帽子飞走了？好，所以在这边有两个角色，如果要演戏的话，有谁和谁要出来演？毛毛虫还有呢？跟嘉诚，对不对？所以两个角色。那你觉得在这个地方主要是谁碰到了问题？毛毛虫碰到了问题。好，那我们先讲毛毛虫好了。毛毛虫碰到了什么问题？掉到河里去了。它有掉到河里吗？没有。为什么？那毛毛虫为什么会想可能会掉到河里面去？为什么差一点就掉到河里面去？因为有一阵大风把它吹到。而且它在树叶上。对，好，所以呢，毛毛虫本来它是在哪里？树上。对，它本来在树上。好，我现在要请小朋友帮我把毛毛虫原来怎么样，接着碰到了什么问题，最后怎么样，把它整个说清楚。谁来说？毛毛虫本来在哪里？接着发生了什么问题？然后这个问题让它变成什么样子？仔细听，我说了几个。好，先不急哦。我现在要把所有的这边我写在旁边，好，所以你必须要把眼睛移到这边来看。好，第一个，我现在开始在讲谁的事情？好，这边是毛毛虫。这些接下来另外一个人是谁？对，我用另外一个颜色，用蓝色好了。好，我们先把。要记得4名号哦。哦，谢谢你。好，嘉诚，我们先把他们两个人前后发生的事情，把它整理出来。什么叫前后发生的事情？有没有听懂？来。就是
就是前面发生的事情，还有后面发生的事情。好，那是什么意思？是照着什么叫做前，什么叫做后？我们用什么时间用什么东西来分辨谁是前，谁是后？来，加成。对不起，我是说，我们说这个人先，这个人后，是不是时间的关系？早发生的就是时间比较早，后发生就是时间怎么样比较后面。那我们现在就用时间的先后前后来找出这两个角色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好，我们先来讲毛毛虫。它一开始的时候，好，谢谢。它一开始的时候在哪里？在做什么？你怎么知道在哪里？我不知道在哪一个地方有看到这个。毛毛虫的，他说在树上，在哪里写？文章在哪里有写到？对，它在哪里？你怎么知道？你怎么知道它在树上？来，这边有写吗？在哪里？哪里？我觉得刚才有一个小朋友讲的很好，他说，因为从头到尾文章里面根本就没有提到说毛毛虫在哪里。好，所以要自己想。我很喜欢刚才一个小朋友说的，你怎么从哪一句话里面可以推论到说，你可以推测说毛毛虫在哪里？一边捡起树叶，小心地把小毛毛虫送回树上。太棒了！我现在开始要给这几个小朋友，或者是给全班，好，每一个人都一张生活卡。为什么？太棒！你怎么会知道说它在哪里？所以毛毛虫怎么样？在树上。对不起，我用白色的。好，请问这个时候嘉诚在哪里？他在树上。那嘉诚这个时候应该在哪里？在草地上。他在草地上做什么？这个时候嘉诚是有戴着帽子还是没有戴着帽子？好，嘉诚在草地。好，用蓝色好了，这样比较清楚。谁愿意等我？我在写字的时候，他会看着我写。谢谢。第二张生活看。最重要是戴着帽子。哎，你们会写吗？对。好 ，OK。戴着帽子。那这边没有写戴嘛？好，戴着帽子。来，那我要问你了，你怎么知道他戴着帽子？你怎么知道他戴着帽子？哪一句话里面看得出来他戴着帽子？他是在草地上戴的帽子。在草地上，对，没关系，在地上，在草地上戴。你怎么知道嘉诚是在草地上戴着帽子？谁告诉我？来，那个玉成，对，玉婷，站起来说大声一点。哎，嘉诚急着追上去，在河边捡起帽子，看到帽子下面有。嘉诚急着追上去，在河边捡起帽子，这捡起帽子表示说他原来一开始是怎么样？你怎么知道被风吹走了？哪里有写？吹起一阵大风，吹走了他的新帽子。所以帽子本来是戴在哪里？好，这几个小朋友第二张生活卡，太棒了，因为能帮我解决了这个问题。好，接下来有一个，我要用红色，发生了什么事情？哎，这时候有一件事情发生了，什么事情？不是，同时他们碰到了一件事，这个时间里面。不，他是戴着帽子，他在树上，毛毛虫在树上。那时候发生了一件事，在天空发生了什么事情？一阵大风，所以我现在要写。来，一阵大风，一定画一阵大风。我要画。好，谢谢。对，一阵大风。你觉得一阵大风应该怎么表现？为什么要？我会画。我会画。没关系，大风，风吹都可以，风怎么吹？对，好 ，OK。然后呢，一阵大风，来，小朋友
一起吹，预备，用力，全部起来，全部起来，用你的身体来表现一阵大预备，开始。太小力，我都没有被吹倒哦。哦，好，谢谢，来，请坐下。来，一阵大风，发生了什么事情？这时候毛毛虫在哪里了？在那个河边，毛毛虫在哪里了？地上。它吹到地上，还不是草地的哪里？河边。靠近河边，对不对？草地靠近河边。好。草地上靠近河边。那嘉诚呢？他的帽子呢？我们讲帽子哈。嘉诚看他的帽子。做什么？哎，盖住了毛毛虫。我把它写在这里。好，盖住了。小毛毛虫是在靠近河边的那个草地上盖住毛毛虫，可能就是怎么样？好，接下来假装你们就是毛毛虫，不就是那顶大帽子？可能你被吹下去的时候，我会先一阵强风，然后呢，你就当做你是毛毛虫，你可能从树上被怎么样吹下来的那个样子。好，把椅子靠，就在你自己位置。好，假装我就是一阵强风。好，可以了哈，预备，开始。毛毛虫不一定要趴着，其实它可以当做，就是你去想象，如果你是毛毛虫，我最注意你的表情，我比较在意你的表情。我要看到一个毛毛虫突然被一阵强风这样扫过去的时候，如果你是毛毛虫，你心里面的感觉怎么样？你会讲什么话？等一下你要出来讲。好，全部起立，不一定要趴着，不用趴着我看不见你的脸。好，全部起立，我要看你的脸。最重要的就是你的心里的感受跟你的脸，我要看见哈。预备，这时天空中突然刮起来一阵强风，呼呼。这时毛毛虫怎么样？被吹到了河边的草地上，差一点点就要好。嘉诚的帽子同时也被强风怎么样吹走了？一阵强风把嘉诚的帽子吹走了，然后把它盖到毛毛虫的身上。来，现在我要来找一个强风这边，来，全部起立，请你表演2个阶段。第一个就是一阵强风把它吹下去，那个时候的心情，他的脸部的表情，心里面的感觉。接着是在那个当下之后被盖过去。好，谁先来告诉我？我把这个毛毛虫的心情写在这里。我要用什么颜色呢？我用绿色、白色。好，在这里。我要你，好，请坐下。这个时候呢，毛毛虫呢，第一个是被强风，这是要他心情，然后被帽子盖住。帽子盖住。来，强风的时候，请告诉我，如果你是毛毛虫，你突然，你心情会有什么样的感受？谁告诉我？好，请问刚才谁喊的？非常棒！喊一个人喊救命的时候，是在什么样的状况之下会喊救命？来，我喜欢于小说的，害怕。除了害怕之外，还有什么？紧张。没有，对不起，先在讲这个。现在还没有被帽子跟讲，因为刚从那个掉下来啊。害怕讲过了。可怕是什么意思？有没有在更？紧张讲过了，害怕、紧张、担心，只有这么担心，好像没有很强烈呢。这还不会觉得说自己要死了呢？这有没有可能会死掉？他差点是不是就死掉了？
这样子一个时候，动作表情会是怎么样？对不起，请你先回去。还有呢，平常很少出来那个的，你赶快把握这个机会。君伟，来，如果你今天是那只毛毛虫，啊，有一阵强风，你们就是一阵强风。好，这是他可能你们出来就觉得啊，好笑，我真的想要开始笑。对不起，我是请你在演那个角色，所以你已经不再是你。如果你今天一直笑，然后一直开玩笑，那就请你不要出来。我希望你把自己当成毛毛虫。好，你是一阵强风，全部起立，然后观察他的动作表情。好，你今天是毛毛虫，本来是很悠哉的在树上，可是一阵强风的时候，好，预备，开始。有没有看到动作？发抖。对，发抖。所以他的动作，刚才，好，谢谢他提供了一个动作。一个人在害怕、紧张、担心、慌张、着急、后悔的时候，他会有一些动作。来，发抖。好，最后我再征求2个，除了发抖之外，他的表情刚才是怎么样？整个眉头、脸是揪在一起的，他们整个脸揪在一起。痛苦的时候，好，脸，谁要告诉我还要再说一个什么？脸揪在一起。我用了一个字哦，叫做揪，发出什么声音？害怕的声音，对不对？救命啊！救命啊！可能是这样子啊，喊救命啊，喊叫。还有呢，全班一起来，我看谁。如果你今天面临这样子一个生死之间的一个困难的时候，还有什么？会不会哭？会不会哭？可能会哭，喊叫，还有哭。好，来，小朋友，这一节大家都表现得非常的好，对不起，来，好了哈，我们下一节课，班长。